Hello， 欢迎收看 Joyce 日常 Vlog。然后今天呢，我要跟大家讲我的新发现，就是呢，除了上次教的工具以外，这一次呢，我还发现了一个很可爱的小工具，不是小工具，应该算是小游戏。它呢就叫做 STEVE。好，然后呢，你就这样子下载，就是下载。然后呢，这个游戏下载完毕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在界面中搜寻到它，就这个小恐龙。然后你把它打开之后，它是不是很可爱？但是你不用理它，你不用理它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就要把它加到我们的界面里面，就在你的主画面的时候呢，往左边滑。这边呢，平常都会有一些条码什么的，那怎么加入到这里？我教你，就按拉到最下面有个编辑，编辑的左手边是不是有个自定？你点自定，然后呢，寻找到小恐龙，因为我现在已经加上去了，我把它删掉。好，我现在教你，你就往下拉，找到刚刚你下载的小恐龙，这里有没有？按加号，然后拉到最上面。比如说你想把它拉最上面的，也就是右边的3条线往上拉就可以，然后完成。完成之后，你看它是不是就在这里了？好，完成。好了，现在比如说我现在主画面，现在好想玩个小游戏哦，我就往左滑，然后这里有个小箭头按下去，这开哦，对不起，好，然后你就呢这样子跳，你会看到上面有硬币，有没有？你只要吃到一个呢，它硬币就会增加一个。然后呢，这些硬币要干嘛？这硬币之后就是你可以买其他的宠物，然后那个界面也会跟着换，就是后面背景，所以你必须要很努力的一直玩，然后你就可以得到钱，拿到钱之后，你就可以去买这些不一样的动物图案，是不是很可爱？如果你输了怎么办？Game over， 这里再重来，又再重跳一次，有没有？现在不想玩了，收起来，就是跟平常一样。我现在等人好无聊，玩个2局，这样很可爱。但是就不知道为什么，它就是没有出可以养宠物的一些 APP 什么，我超想要它有出。如果像电子鸡啊，或者是就是一些反正就是可以养东西，或者是可以玩的一些也不错。那昨天呢，有些朋友在问说，怎么把这个时钟的背面怎么换？我教你点进来，然后呢点进去这个 app， 这个 app 有往下拉之后呢，这边就可以加入你的照片，左边的这个，你点下去之后就可以换你想要的背景照片，然后跟这 app 大小，这个都可以调的哦。然后呢，我顺便教大家就是怎么把这个软体，就是昨天我教大家。应该是说上次影片我教大家这个软体，你要先下载好哦。然后呢，它里面呢有很多格子，像那种小格的，你要怎么去加这些图案？比如说你点进那个 app 之后，就像现在这个界面，下面这里有个增加之后呢，你把你要的这个点下去之后，再点一下。好，往下拉，有没有看到？这边有个选项，在照片的右手边的选项，这个点下去之后呢，这边有个 TEXT， 有没有？它下面不是好几排？这一排点一下，这里就可以打上你想要打的字，比如说我很无聊，好，例如这样。然后你就可以存档，存档之后呢，底部颜色你也可以换哦。底部这边有没有？这里有白色的字，比如说白色的字，我想把它改成别的颜色的字，好，随便改。比如说改个灰色，然后呢，底下呢背景的话，我想改个粉红色，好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记得右上角的 Save 一定要按保存，这样就保存到第7个。
你就是在这里有一个空白页，这里按加，然后呢往下拉，然后选到刚刚那个有没有框框的 APP 啊？应该是，然后选小格了，因为刚做的是小格嘛，加入小工具。那这里它不是你刚刚要的那个，它不是你刚刚要的那个你做的那个东西，你就在这个 app 轻轻点一下，有那个编辑小工具，按下去，这里就可以让你选第7个，你就选第7个，你要第几个你就选第几个，怎么样？就跑出来了，这就是第7个。那如果你现在很想把它又调成第几个，只要你有把小工具拉到桌面上之后，你要换很简单，就只要按住编辑小工具，然后选择，它就可以去做切换了，你不需要再去打开 app 什么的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咯，如果有喜欢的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